我们现在开始要教要常见的元素，这一段内容全部都是背，你就把它背下来。考试考什么呢？什么谁的延展性最好啊？谁的熔点最高啊？谁的熔点最低啊？谁是含量第一位啊？谁是那个导电性第一位啊？谁是导电性第二位啊？类诸如此类的，就是谁最怎样最怎样，还有一些合金啊，谁跟谁做的叫什么合金之类的，反正这里全部都是用背的，你就给我一个一个把它背下来就对了。第一个叫做非金属元素，第一个是碳。这下学期会再教一次，所有的有机物里面都含有碳，所有的有机物里面都有碳。自然界里面碳有不同的排列方式，有钻石，有石墨，这比较重要。还有一个现在比较会谈的 C60 不热锌，它们叫做同素异构体，或者叫同素异形体。同素就是说它是相同的元素，异构就是它的结构不一样，排列方式不一样。所以它们虽然是相同的元素，但是因为排列方式不同，所以会展现出不一样的物理性质。好，就同素异构体、同素异形体，就是相同的元素，但是排列方式不同。我们重要的就是石墨跟钻石，还有氧跟臭氧。氧是 O2， 两个氧原子；臭氧是 O3， 三个氧原子。它的排列方式不一样，数目不一样。还有一个现在不太教的红磷跟黄磷，也是同素异构体。我们现在要讲的叫做石墨。石墨这里底下的图，它是一层一层的层状构造，所以它比较软，好，可以画一画，磨掉它。中间叫钻石，钻石是立体网状结构，所以它比较坚硬。我们后面地科会跟你讲，它是最硬的物质，最不容易受到磨损。然后最右边的叫做富勒烯氟，它碳六十八克球，它是60个碳变成一个足球的样子，60个碳那个球状，一颗一颗的球，它有别种的，你不用管它。这叫结构方式不同，也因此它的性质就会有点不一样。好，钻石就我们讲，刚刚讲过，它是已知最硬的物质。它如果是纯净的，应该是透明无色的；如果是纯净的，它应该是透明无色的。石墨就是黑的，它比较柔软，可以呢容易剥落，可以做铅笔芯。所以铅笔芯里面放的是石墨，石墨俗称是黑铅。前面跟你讲过一个重点，叫做石墨是唯一可导电的非金属元素，也告诉过你考试的时候不可以给我写碳，你要给我写石墨，因为有很多种不同的碳，性质会不一样。最后一句做电池的正极，那三年级的时候教啊，干电池的正极是碳棒就是石墨 ，OK。那么活性炭，有些的口罩里面有个活性炭，有一些滤水器里面有活性炭，它是一个多孔的结构。所以它的表面积很大，来帮我吸附杂质用，所以净化水质，净化空气。所以口罩里滤水器里面放活性炭的目的是要利用它多孔的性质，帮我吸收杂质，让我能够净化空气，净化水质，这是碳的部分。然后呢，雷射印表机、影印机呢，也跟碳有关，要有所谓的碳粉。那这个碳粉怎么去弄到纸上去的？是利用静电的原理。静电要到三年级上学期最后才会提到它。反正你就记得说，哦，这个影印机是利用静电的原理，然后把碳粉吸附到纸上面，然后让你能够产生刺激就对。OK， 这是碳的部分。下一个叫做硫。硫磺，所以硫正常什么颜色？黄色的啊，无嗅无味的黄色脆心的固体，脆脆的。然后硫经常会出现在火山，我们台湾的很多的温泉都是跟硫有关的啊，都是跟硫有关的温泉，所以闻起来会有味道。还有个喷气口，出水口的黄色就是硫。那么下面是我们。这是下学期会再提一次的，就是橡胶中加硫可以增加弹性，如果橡胶不加硫的话，那橡胶没办法用。
它那个预热就会发软，冷的时候很脆，会容易碎掉。所以它是加硫之后改变它的性质，会使它具有弹性，然后可以让它使用。这个我们教过了，二氧化硫无色，但是有刺激性的臭味，臭鸡蛋的味道，它会是空气污染物质。我们古时候教过，二氧化硫溶于水会形成什么东西？三个字，二氧化硫溶于水会形成什么东西？三个字。二十四号不在。二十四号不在。三十一号。三十一谁？三十一谁啊？二氧化硫溶于水会形成什么东西？三个字。一二三。乌头人。四号。四号，亚硫酸，请坐。然后呢，亚硫酸会造成酸雨，亚硫酸会造成酸雨。我们洗温泉的时候，闻到股怪怪臭的味，就这个东西，硫化氢，无色，比空气重，有特殊臭味。然后呢，硫化氢它是有点腐蚀性的啊，所以如果你带了银的东西去，带银饰品去，就会有这种的，你的银就会变成黑黑的，就会变黑。其实还有腐蚀性，你们家里面如果有人住行义路那边的，正常情况下你们的冷气机这些东西都会比较容易坏。因为只要你会闻到有一股奇怪的硫磺味，奇怪的所谓的温泉的味道，就表示这里面空气有硫化氢，那你的电冰箱、你的冷气机都容易受到腐蚀。别人用五年，你们家用三年就会挂了。不过没关系啊，既然可以住在行义路，表示家里有钱啊，换一换也没关系。好，所以呢，就是硫化氢，这个会考，硫化氢有腐蚀性，它就会使得银饰品变成黑色，这会考。OK， 下一个叫做磷，磷这乙现在不重要了，以前有胶，现在没有胶了。磷有所谓的红磷跟黄磷两种，黄磷有毒，扫黄扫毒，黄磷有毒啊，我们要扫黄扫毒，所以黄磷有毒。黄磷是有毒的，那么火柴棒上面涂的是红磷，火柴棒上面涂的是红磷，它比较容易，它的比较不安定，它容易发火，容易燃烧。最后一个是矽，矽是地壳中含量第二位的元素，这三年级的地科会教你氧矽铝铁。地壳中含量前四位的元素，氧矽铝铁，矽的含量是第二位，它通常会用二氧化矽或矽酸盐的方式存在在矿物中。三年级地科会告诉你，矽酸盐类是地壳中含量最多的矿物种类。矽，那么矽是做玻璃的重要体，同时也是半导体的主要成分。矽晶圆，我们的台积电、联电做矽晶圆这东西，把矽要纯化，存到很纯、很纯、很纯。好。啊，这是一个矽晶圆，然后它可以用来做用一些用途的东西，矽晶圆的主要成分啊，这是矽的部分。以上就是所谓的非金属元素的部分。好，请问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好。